好的，那我们今天邀请到我们第二位嘉宾呢，是我们的周春丽老师，就坐在我身边的，给大家打个招呼吧。嗨。啊，周春丽老师，就是我想了解一下，您是怎么和艾多美接触的呢？就是您和艾多美的故事。大家好，我是温暖和美丽的周春丽。其实我跟艾多美结缘呢，是在8年前。当时我闺蜜回国的时候给我带的这套产品呢，就是我们艾多美的产品。其实刚开始我对它并没有太大的兴趣，因为它的包装太简单了，简单到我都不想使用。后来有一次呢，我的产品用完之后，然后偶然在角落里发现了它，然后我说那我就试一试吧。其实大家有所不知哈，我们山西这个地方是特别的干燥，一到冬天呢，然后我的皮肤就特别容易干皮，就没有找到一款产品能改善我干皮的状态。然后遇到艾多美之后呢，我就开始用的，突然有一天我发现我的皮肤好像一直能保持一天的水润，这让我非常的开心。所以就这样我一直坚持用到现在。我是从35岁开始用的，到现在呢，我的皮肤状态依然是保持现在这个状态，所以我感觉非常非常的好。确实啊，你现在皮肤状态，我不知道屏幕前大家看到是什么感觉，反正我坐在这个地方看见就是非常的透亮，而且的话特别的紧致。谢谢。我想你身边的朋友有没有发现您的变化，有没有去问到您的变化呢？有的。其实我身边很多人就是因为我的皮肤变化，所以才让他们喜欢上艾多美产品的。说到这儿呢，其实我也有两个小故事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呢，就是我有一次吃饭的时候跟我老公，然后突然就是在吃饭的过程中，有一个就是他是在工地干活的一个小伙子，然后我们在吃饭过程中，我也是在跟他闲聊嘛，我说我现在这在做一个什么事情，我说这个洗面奶非常的好用，给他分享了一下。然后我也没有想到他会有什么举动，但过了2天之后呢，他突然打电话给我，他说嫂子能不能把你的洗面奶给我拿一支。其实我当时听到非常的惊讶，然后然后给他把洗面奶给了他。然后又过了一段时间碰到他之后，然后他说哎呀嫂子那款洗面奶真好用。然后他跟我说，他说他洗澡都在用这款洗面奶。不是吧，真的，我觉得他能够用我都觉得特别惊讶了，而且还能用来洗澡。对，因为他刚当时跟我说的一句话哈，我是印象非常深刻的。他说我们平时出门在外其实就是为方便，对，所以这么便宜的一支洗面奶，我既能洗澡又洗脸，多方便呀。所以是这样的。哎呀，所以从这一点我也感觉到我们艾多美真是普通人都是可以使用的。对，这一点让我是觉得真是大众精品。对，确实是。我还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姐姐哈，她平时真的都是用的国际大牌的产品。然后有一次我们在一起的时候，然后她就看到我的皮肤说非常好，她就问我说哎，你用的是什么产品。然后我就跟她说，我说我用的是艾多美的产品。但是她说艾多美我好像没有听说过。然后我跟她说，我说是肯定是没有听说过，因为她刚进入中国嘛。也是由于信任我吧，所以她就尝试一下，然后开始用我们的艾多美的产品。用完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呢，然后他跟我说，他说哎呀这个产品真的非常好，我帮他省了不少钱，所以非常的感谢我。哎呀，你看就是不管是就是在哪个消费层次哈，其实都能够接受我们艾多美的产品。对，就像刚刚你有提到一个词叫大众精品，我想这个两个故事真的就体现了我们的大众精品。对，艾多美的经营核心的战略就是大众精品。那么我们很多人经常会听到这两个词语，但是呢对这个大众精品的理解是不太透彻的。那我们的春丽老师能不能就是具体的来跟我们就是详细的讲一下我们大众精品的这个概念或者说是它的含义呢？对，其实这个大众精品呢，在我理解，我觉得这两个词本身是矛盾的。对，大众怎么和精品能连在一起呢？因为大众就是老百姓，我认为它是普通老百姓的。对，而精品呢是一些小众的，是的，不是人人都能消费得起的。所以我觉得艾多美它能做到大众精品，就说明它里面有很多它不为人知的一些事情吧。所以我觉得这个大众精品在我看来它是不可能完成的，但是我们艾多美能做到它确实是非常的不容易。就是说我们艾多美它可以让我们普通的老百姓都去可以享受品质生活，这是我自己认为的。对，是这样的。那我也是艾多美的经营者，我也是我们产品的大众精品的这个爱用者。那我想我们有一些家人可能会特别的好奇，就是你怎么能够做到就是
品质又很好，而且价格又很这么贴近我们的这个普通的消费的呢？它是如何去践行我们大众精品的？之所以艾多美产品这么优秀，有几个前提条件。首先就是无成本预算开发。当我们开发产品的时候，比起产品成本，我们更注重产品的品质。这个是艾多美公司在开发产品与众不同的一面。对，但是很多人会感到疑惑，如果这样只考虑到产品的品质，那么我们的价格会不会越来越高呢？嗯，其实这样的疑惑当时我也是有的。对，那么公司是怎么做的呢？一般传统的企业是采取竞价的方式来选购产品的，这样就会导致供应商为了拿到订单压低价格，结果肯定是产品的品质会大打折扣。俗话说羊毛出在羊身上，其实也就是这个道理。是的。嗯，而我们艾多美呢，是采用一品一社以及共同成长文化为基础，一个供应商对应相应的产品，我们会帮助供应商一起成长，比如我们原材料的采购、设备的更新，让他们更专注于产品本身，专心做产品，这样出来的产品品质会更优秀。品质优秀的产品会得到更多的消费者认可。是的，产量也会越来越大，成本也会越来越低。对，最终受益的还是我们消费者。就是，这就是艾多美区别于其他平台一个重要的因素。嗯，其次，有强大的战略合作伙伴，韩国原子力研究院和韩国科马共同合资成立的韩国科马 BNH 公司，嗯，为艾多美公司提供高品质的产品。所以我们所销售的优秀产品秉承了韩国原子力研究院非常尖端的高科技的研发实力，同时具有韩国科马那些先进的生产技术，然后最终通过这样的结合获得到了我们艾多美的大众精品。太棒了。最后一点，我们严格遵守国家的法律法规，为消费者提供优质的产品，还要受消费者和监督管理部门的共同监督，及时给我们一些反馈，让我们的大众精品不断提升，对，做到消费者满意和感动。是的，在中国开业短短这么长的时间，我们已经获得了全国质量信用优秀企业、全国质量信用保障产品的荣誉，真的是实至名归。好，通过我们春丽老师的分享，我想我们大家对这个大众精品的战略呢有了更深入的一个了解。我知道我们艾多美除了大众精品战略以外呢，还有一个非常棒的战略，就是我们的 GSGS 的战略。我理解的 GSGS 战略就是全球去采购好的商品，然后再销售到全球。我不知道春丽老师您的理解跟我是不是一样的呢？对，说到 GSGS， 我的理解是跟你一样的。因为其实艾多美呢，它就是一个全球的流通枢纽嘛，所以我们是要通过这种采集到全球的好货，然后通过我们这个流通枢纽给全世界的人、全世界的家庭带来非常好的产品，比如我们美国的食盐，嗯，柬埔寨的黑胡椒，还有台湾地区的精油贴布，这些其实都是非常优质的产品。都上架到我们艾多美的平台，让我们全球的人都可以享受到这么品质的生活。其实我也是有一个好小小的想法哈，我想的是如果有一天也许我们山西的老陈醋也可以上架到我们艾多美平台，到时候让全球的人都可以吃到我们山西的老陈醋。你看我们的春丽老师还不忘给他们山西打个广告。是这样真的，当然您这个愿望是很有可能去实现的。对，因为未来我们艾多美可能会上架更多关于我们本土的一些产品，所以呢这个目标是会实现的。是的，这也是我们特别喜欢艾多美的原因哈，就是有很多的产品就是都特别的优质。那我呢也是因为用上艾多美的艾斯洛特，我以前做了13年的美颜，就是我的皮肤我一直希望它能够又白又透又亮的，但是呢一直没有实现。遇到艾斯洛特以后，我现在皮肤大家觉得怎么样？非常好，非常好。反正我自己倒是比较是满意的，所以说我特别喜欢它。我不知道春丽老师你有没有特别喜欢的几款产品呢？有的有的。说到这个艾斯洛特，我也非常喜欢它。都喜欢。对，它首先它那个香味儿，它是这个夜来
花的香味儿，特别的迷人，我觉得每一个女生都非常的喜欢。对，是的，对对对。而且你知道我们这个产品它获得了什么大奖吗？哇，我当然知道了。我们 IR52 我们的贾英时大奖嘛，而且是每一个我们的单品都获得了。哇，真的好棒好棒。对，是这样的。对，还有呢，就是我非常喜欢我们这个在同行业界连续6年排名第一的啊，这个我也知道啊，我又知道了，马上又抢了你的戏哈、啊，就是我们的焕丽颖对吗？对对对，这个焕丽颖非常的好。其实，我们产品的品质本身非常好之外哈，我觉得其实更重要的还是我们自己吃了之后它有一些什么反应。对，所以呢，当时我有一个伙伴，他其实就是因为艾多美的这款焕丽颖，才坚定了去做艾多美这份事业的。所以我也是感觉到这款每一款产品都能给我们带来一些惊喜哈。还有我们艾多美的秒杀牙刷，知道吧？哦，这个每天都要用。对对对，这个牙刷非常的好啊。我之前经常会牙疼，然后也是使用了我们这个牙刷和牙膏之后，经过很长的一段时间，突然感觉到好像这种现象发生的很少了，有一些改善。所以我觉得啊，我们的艾多美产品真的是特别特别的棒。是的。就是我们基本上都是从接触，然后到用上，然后到喜欢上，就是然后慢慢的成为我们的经营者。刚刚我们也分享了这么多产品，对，我想大家都是走这个过程。那我也是我们艾多美的一个经营者，我想我们屏幕前也有很多我们艾多美的经营者。其实在经营艾多美的过程当中啊，除了一些好的产品以外，我们可能更多的想要去了解一些，就是分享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一些好的经验啊，或者有没有很好的方法。我好像已经感受到屏幕外的大家的这种心声了，所以代替大家问一下我们的春丽老师，有没有一些好的方法经验的跟大家去分享分享。那在做这份事业的时候，其实我也有自己的一些小小的经验吧，今天分享给大家。首先呢，我们做艾多美第一步首先就要成为一个爱用者。是的，因为只有我们自己使用了这款产品，能亲自感受到它的好，我们才愿意去分享给别人。对，这一点非常的重要。亲自感受。不知道雪梅你们家现在是不是都是艾多美产品啊？当然了，接触了以后就深深的爱上了。 对，我们家也是这样的。所以首先先从一个爱用者开始做，第二步呢就是我们成为一个分享者。其实我觉得这个分享呢，就是在我认为，其实就像我们看了一场电影，对，吃了一餐好吃的饭，然后去分享给别人，就这么简单。即便是他不给我什么钱，我也愿意主动分享给他。我觉得这一点是我之所以特别喜欢艾多美的一个原因吧。然后下一步呢，我们就可以成为一个艾多美文化的传播者。对，其实当我们慢慢了解到公司和文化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艾多美的这个文化传播给更多的人。对，因为其实艾多美的文化也是深深的吸引到我的。接下来我们就要成为一个经营者了。是的，对对对，因为我们都喜欢产品了嘛，所以成为经营者，实现我们自己的一个目标也是很重要的哈。所以通过这个艾多美这个平台，让我们成为经销商，跟公司签订合同的经销商是合法的哈。对，非常合法。对对对，所以这样的话我们是可以领到我们自己想要的一份收入的。这个也很关键。对，是的是的。最后呢，我们可以成为我们伙伴的一个榜样。对，带领更多有这样梦想的人，然后帮助他们一起去实现他们的梦想。我觉得其实这一点真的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也想成为这样的人。对，特别重要。对对对，所以我们董事长说，一个人的成功不是成功，要带领着一群人的成功才是成功。对，是的是的。就听完以后，我从您身上也学到了很多。以后我也在市场当中要去复制去传承这样的一个经验。我相信我们屏幕前的大家也感受到了，收到了，是吗？那春丽老师，你能不能用一些案例，就是来跟我们具体的来去分享一下您平时是怎么分享产品给身边的朋友的呢？这个我也是有的。看一下我的包包，你就可以看到里面所有的艾多美的产品都会有一些。但是我平时聚会的时候呢，我会随身带一些普洱茶，还有我们的益生菌，然后在大家一起吃饭的时候，我会主动给他们倒一壶普洱茶给大家喝。哇，好幸福。然后吃完饭之后再一人发他们一条益生菌，让他们吃。其实身边的朋友他们都知道我在做什么。所以我觉得这些不需要过多的语言去描述，我觉得他们也是慢慢会认可的。我觉得用这种方式更好一些。对对，春丽老师这样分享了以后，我就觉得真的做爱都美好简单。就是像您刚刚说的一样，我看了一场好看的电影，或者说我吃了一餐好吃的饭，我们
很自然的跟大家去做分享。对对对，其实艾多美也是一样的，我用了这款产品很好，然后情不自禁的来你也品尝一下我们的普洱茶，就很自然的就过去。其实艾多美就是一种生活方式。对 对, 对，特别特别的简单，非常的幸福、真的是。那采访呢也接近尾声了哈，我们春丽老师呢不知道就是你有没有什么话可以对我们屏幕前的就是我们的所有艾多美的家人，或者说是刚刚经营艾多美的家人，或者说是还没有开始经营艾多美的家人，有没有什么话要对他们说的呢？其实吧，我刚开始也是从不接受产品到爱上艾多美产品，这是有一个过程的。其实一路走来，我觉得其实艾多美给我太多的感动了，真的是这样的。其实大家看到我现在的状态哈，真的是我变了一个人。我之前是一个非常非常内向的，没有看出来。对对对，很少爱跟人沟通的这么一个人。但是我觉得自从遇到艾多美，我觉得我非常的幸运，我在不停地在改变我自己。所以我就想，其实艾多美就是我们普通人都可以去做的一件事儿，它真的是可以通过艾多美让我们找到更好的自己。其实怎么说，就是选择大于努力吧。我觉得在艾多美，我们每个人都能找到最好的自己。对，我们春丽老师的身上真的感受不到过去，只能感到闪闪发光的现在。我也好希望像你这样闪闪发光，虽然我也很发光。所以呢，所以屏幕前的大家也一定要像我们的春丽老师，像我们一样这么自信哈。也希望大家变成你想象中的这个样子，还是一样的。那再一次的感谢我们的春丽老师，谢谢，谢谢大家。